哇，这个太粘牙了，还好没吃完。老板娘，这个糖太粘牙了，我一口也没吃，你给我换个别的吧。我看着明显被你吃过了，我发誓我要吃了，你就是小狗。看你这么一本正经的，也不像在撒谎。那我跟你换贴号口香糖吧，这个好。老板娘，你快看，我把猪爸爸一扎贴到手上了。听说这个贴到手上会吸血的，这个真会吸血吗？应该是真的吧？